我去抬我女儿的床，然后一抬就听到咳一声。哎呦，在我们扫息的位置，就是我讲的马尾神经虫的位置。嗯。你就这样顶上来，好，它几乎可以。如果是书本的话，几乎要顶到肩胛骨了。每天躺九分钟的话，其实它可以改善你习惯性闪到腰的问题。有一次也是打喷嚏，然后往前就哇，就突出来，然后我就整个站不起来哦。周一、周二晚间九点看一下嘛，姐妹站出来。